小雪真是大笨猪，小雪只会哭，真烦人。小雪只会骗赞、骗同情，小雪滚出童话王国！不是这样的啊！吓死我了！还好只是梦。上课？你说什么？我听不见。我说上课了。什么？老师，你说请我吃汉堡？大家把课本拿出来。什么？你为什么让我站出去？我是来上课的。小雪，你到底怎么回事？啊！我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哈哈，小雪，你这个样子也太可笑了。大宝，你竟然笑话我！哎呦，我的腰啊！小雪的年龄又变大了。大宝，原来是你干的，不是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我知道。童话王国和网络世界中间的大门被打开了，小雪这是被评论控制了。讨厌小雪的力量会让小雪不断变老。我不要变成这样。这好办，我们一起给小雪发点好的评论就行了。可是我们这里就5个人。伙伴们，你们愿意帮帮小雪，在评论里夸夸她吗？愿意就发送111，不愿意就发送222吧。原来一直有人讨厌我，我再也变不回去了。小雪，别伤心啊，你还有我们呢，我们都很喜欢你。真的吗？当然了，谢谢你们。召唤恶评大军。小雪真讨厌，小雪滚出童话王国。小雪爱哭鬼。小雪，我看你怎么办？没有人能阻止我们的评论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可不许帮助小雪啊！我怎么一直在变？伙伴们，你们快帮帮我吧！你们喜欢我还是讨厌我呢？快在评论区告诉我吧！我想变回原来的样子。我藏，我藏，我藏，我也藏。嘿嘿，我来抓人了！哈哈，黑暗魔王肯定想不到我变成了天上的云朵，我在这么高的位置，看他还怎么找到我。奇怪，大家都藏到哪里去了？嘿嘿，幸亏我提前向希娜借了隐身药水，我要跟着黑暗魔王。我怎么感觉怪怪的，好像有人跟着我啊！糟糕，黑暗魔王不会是发现我了吧？兄妹，你胆子可真大，竟然还敢跟着黑暗魔王！不对，今天明明是阴天，天上怎么会有云朵？要被发现了！哼，现身吧，抓到你了！怎么这么快就被找到了？哼，当然了，我可是聪明绝顶的黑暗魔王，现在就剩下熊妹、小贝和小雪了。大宝，你可真笨，气死我了！熊妹，黑暗魔王，我要告诉你，熊妹藏在哪里。大宝，你不能这样！哈哈，吵吧吵吧，反正你们找不到我。大宝，熊妹藏在哪？算了，还是不告诉你了。切，不告诉我，我自己也能找到。奇怪，这里怎么有一个垃圾桶？我记得之前这里什么也没有啊，不会是小贝变的吧？完了，这下要被发现了。不对不对，小贝那么爱干净，怎么可能会变成这么脏的垃圾桶呢？太好玩了，我要去捉弄一下黑暗魔王。我吹，好好的怎么刮风了？真好玩，我挠我挠。哎呀，突然身上好痒啊！糟糕，我发出声音了。哼，出来吧，我就知道有人跟着我。被发现了，早知道就不恶作剧了。熊妹，你胆子可真大，从一开始我就感觉到有人在我后边，没想到就是你。现在只剩下小贝和小雪。怎么有个易拉罐？我提。好痛！是谁在说话？我怎么听到了小贝的声音？我怎么没忍住发出来声音了？难道是我听错了吗？不对呀，垃圾桶怎么会起来打包呢？哈哈，我知道了，快出来吧！好吧，还是被发现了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呀？喵喵，哪里来的小猫咪？好可爱呀！游戏开始倒计时1分钟。不好，还有1分钟，游戏就结束了。小雪还没有找到，小雪到底藏到哪里去了？谁也不会想到我变成了小猫，黑暗魔王一定想不到。怎么办呀？时间马上就要到了，我不想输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肯定知道小雪藏在哪里了，知道的话就快告诉我，不然，哼！先救熊妹，耶，我获救了！再救小贝，我也获救了！
还是大宝。竟然考了0分，大宝，你给我下来！我再加，稳了，再加，稳了。小雪，很遗憾，你的6次机会已经用完了，和你的好朋友们说再见吧。不要，你再给我1次机会吧。还是问问大家吧，小朋友们，你们说我要不要再给小雪1次机会呢？如果要的就发送222，不要的就发送333。小朋友们，快发送222帮帮我，要不然大家就要被外星人抓走了。怎么这么多222？好吧，那就再给你1次机会。这次先就碰而已。我怎么出来了？然后是大宝。太好了，我终于获救了！高兴什么？等回去要你好看。怎么忘记这个了？接下来救谁呢？先救我，先救我！你们别争了，只有6次机会，还是先救熊妹吧。接下来到我了吧？不能救他们，他们2个都不是小贝姐姐。熊妹，你怎么知道我头上的光环能辨别真假？不信你看。可恶，竟然被你们发现了！原来是艾莎，那真正的小贝在哪里？我这。小雪，我在这儿。小贝，你怎么变成可可了？是艾莎干的。艾莎，你怎么能这样？真是太过分了！哼，我乐意，你们管不着。我怎么在抓娃娃机里？来人啊！谁来救救我？黑暗魔王，别怕，我这就救你出来。小雪，谢谢你，我怎么会在娃娃机里呢？我们都是被外星人抓进去的。黑暗魔王，你睡得也太熟了吧，竟然一点也没发现。我不是太累了吗？那我先回家睡觉了。你们救完了吗？我要离开童话王国了。你走吧。等一下，我还没出来呢。小雪，你还有最后1次机会，快救救我吧！不可以，他变成我的样子，害我差点留在抓娃娃机里。小雪，你不能救他。小贝，对不起，因为我一直做坏事，我害怕你们不救我，才变成你的样子，你就原谅我吧。艾莎已经知错了，小雪姐姐，你就救她出来吧。不许救！小朋友们，你们说到底要不要救艾莎出来呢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吧，我听你们的。1号是我的妹妹小雪，2号是我的妹妹小贝，3号是我的妹妹熊妹。我们的妹妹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没想到这样还是被你们认出来了。你们的妹妹被我施了魔法，只有帮他们恢复原样才能解除魔法。我的妹妹小雪原来是什么样子的？我有点担心。放心，交给我。腮红我画，口红我涂。哥哥，你在干什么？蓝色裙子我穿。这3双鞋都是红色的，我应该选哪个啊？哥哥，你连我穿什么鞋子都不记得了吗？随便选1双吧，反正都是红色的。2号我选。哥哥，你一定把我打扮成原来的样子。放心吧，小贝，黄色眼影我涂，腮红我画，口红我涂。哥哥，我不爱黄色的眼影。我记得你就是黄色的眼影啊。哎呀，黄色裙子我穿，完成。我们走吧，妹妹。还有鞋子呢，哥哥。我的哥哥怎么还是这么粗心啊？对不起，妹妹。找到了，黄色鞋子我穿，完成。怎么感觉哪里不对呢？终于到我了，妹妹，哥哥帮你恢复原来的样子。谢谢哥哥。浅浅的腮红我涂，还有衣服和帽子，小熊帽子我戴，黄色裙子我穿。哥哥，我快变回来了。还有鞋子我找到了，小熊鞋子我穿，完成。耶，我终于恢复原样了。熊妹魔法解除，恢复原样。小贝、小雪还不得解除。为什么？你们没有把自己妹妹恢复成原来的样子。小雪，我们俩也太惨了，臭哥哥，坏哥哥。我就知道。小贝，再给哥哥1次机会，哥哥一定帮你恢复原来的样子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愿意帮助哥哥们帮我们恢复原样吗？快在评论区扣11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今天长这样，也是开心的一天。小可爱臭臭怎么还在我脸上？老师，我们来上课了。救命啊！你们是谁？快出去！老师，别害怕，我是小贝，我是小雪，我是大宝。小贝、小雪、大宝是你们？那你们为什么要蒙着头？快拿下来！不要！天哪，你要怪我！我说了不能拿下来吧。妈妈，我放学回来了。都多大的孩子了，还这么幼稚？快把头上的东西拿下来！千万不要！妈妈，千万不能拿掉，会吓到你的。哼，妈妈长这么大什么没见过，快拿下来吧！妈呀，救命啊！我说了吧，不能拿下来。
好害怕，好害怕！妈妈，眼镜老师，我们是大宝、小雪啊，你们快开门！妈妈，我妈妈在里面吗？吓死宝宝了，吓死宝宝了！大宝、小雪，你们的妈妈也在这里吗？是啊，妈妈被我吓得躲起来了。你来了，这是怎么搞的？精灵之力，小精灵，你们怎么回事？怎么会中黑魔法？我不知道，我就是在玩手机中的特效，不知道怎么特效就跑我脸上了。对啊，我也是。还有我，让我看看你们用的是什么手机。给你，这是黑暗魔王制作的黑魔法手机，怎么会在你们手里？快都给我，我来销毁。给你，精灵之力。好了，没事了。大家记住，以后不要再使用这款手机了。知道了，小精灵。妈妈们，你们也可以出来了，快带着自己的孩子回家吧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